近日贾静雯在微博晒出带两个女儿去海边玩的温馨萌照，写道，假日结束前临时决定海边走走，没带任何装备，就让他们自由奔放随性玩耍，徒手玩沙，吹着海风，听到两只小牛不停地说好舒服舒服，在现在的氛围是何其重要，孩子们，我跟老爸会好好照顾我们身体，才可以陪伴你们到处玩到处走，用心体会大自然给我们的美好环境。前不久贾静雯在微博晒出了自己的一天带娃日常，看文字描述让人很真切地感受到贾静雯感性的一面，许久不见波波长得越来越像妈妈贾静雯了，两只眼睛又大又水灵，着实是个美人坯子，波妞也长高了不少，两个小可爱颜值都超高。贾静雯晒出两人一起穿珠子的合照，看着两人穿新织制的模样，真的是很有爱的一对姐妹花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